好，很直接的就是看到我的简报上是熊，然后他直接自己上来。好，那他迫不及待我，那我就让他自己来说好了。我们欢迎克华。大家好，不好意思，我还沉浸在鳄鱼的世界，因为他讲了一些东西，还有很多东西一直飙出来。对，我的心路历程就是大家都因为自己做角色都会有点类似。那我先介绍一下我们公司哈，还有对我们公司叫心想创意，然后我是克华 Mark， 那也可以叫朋友都叫平平啊，但因为这名字后来被就是污名化，就变成平平了，因为变成丁丁社人，大家后来都会一直把那个平平的照片寄给我的，好，这玩笑话，然后。我们公司要心想，有一个很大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在创立公司的时候，我一直跟我的伙伴说，公司名字就很重要，我们想象有没有什么比较好的名字。所以那我们那时候就想，那做好一件事跟自己的心态一定有很大的关系嘛。那我们就想说，那我们想要心想事成，所以后来我们就想说，好，那就用这个名字，然后英文名字就取叫做 Starry 这样子。那我们就想说，因为心有所想，然后才能勇敢飞翔。就是我们公司的一个宗旨，然后我们就开始创立了这个公司。好，那今天我先跟大家介绍，就是为什么因为我今天原来的都会是大学生，所以我的是的，没有错。除了你不是以外，就OK 好。那我就可能讲一下，就是为什么就是我们会创业这样子。那我先简单介绍一下，就是我从我在念书的时候，其实我念的是环境工程，那时候跟现在做的事情就完全不一样。然后我跟大家一样，开始在做的时候就会很迷茫这样子。哎，那个计时的那个可以跟我看一下，不好意思，好，就是我会比较迷茫，自己不太清楚知道说自己的未来要做什么。所以那时候我想说，已经念到大三的时候开始就会害怕毕业这件事情。那时候就问自己想要做什么，然后就看到哥哥一直在用电脑嘛，觉得很有趣，就跟着他一起学，就是架网站啊，架 mail server 啊，然后好像觉得，哎，这好像是我可以做的事情，所以我就是毕业之后就是决定，啊，那我要转科系这样子，所以后来我就毕业之后就跑去念资管，然后就觉得，哎，今天我念资管，我就会写程式，结果进去发现，哎，我的同学大家都不会写程式，就是跟我怎么想象的不太一样。那可是那时候想说念资管就要写程式嘛，可是又不，我同学也都不太会，可是好像以后毕业要当程式设计师怎么办？所以我想说，好，那就先从网页设计师开始学起。所以那时候我就开始学，网页设计，学 Flash 啊，学 Dreamweaver 啊 ，Photoshop 这些东西。那学完之后，毕业的时候我就是先当网页设计师，做了一年半。然后可是呢，那时候薪水没有很好，大概就3万出头这样。然后我就想说，设计师这个人生好像很惨淡，就是因为有一次我跟一个客户跟他就是说，哎，请问你要什么黄？他回我说他要香蕉的黄。那我想说，哎，请问是哪个时期的香蕉？完全不知道香蕉是哪一个黄。对，我就想说这种的生态真的不太适合。后来就是转头就当程式设计师好了。所以呢，我就当程式设计去了一间网络公司开始写程式，写了大概一年半吧。那时候写 ASP 跟 ASP.NET。那写一写之后就觉得不太适合我的工作，原因是因为每天那时候在那间公司就是福利非常好，所以然后离我家又近，对，然后钱多事少离家近，就是一个这样。现在想到我每次都会觉得好美好，就是那时候怎么会找到这份工作，然后那时候不应该离职的，现在都会有一直会有这样的冲动，想说好想回去上班这样子。对，那然后做一做之后就想说写了两年程式之后想说还是要找一个自己喜欢的事情，所以那时候想说，好想试试看企划这件事情。啊，对企划也没那么了解，所以那时候就应征，然后就是找了一间公司开始当企划，然后做企划就这样子做了快8年的时间，然后在中间过程也去带了业务团队，那这算是我人生一个很大的转变。那做的时候我就开始有了自己带团队的经验，其实那时候因为也管了十几个人。然后开始对这些东西开始就是有点比较了解，那做一做企划之后就想说，那人生接下来开始做的越来越无聊。为什么会无聊呢？因为那时候我们会接很多的行销专案，尤其那时候社群刚起来，然后我就接了好多企业要帮忙经营粉丝团，然后那时候很好玩的是，我可能接了一间银行，
然后呢，下一个银行就会说下一间又是银行，然后下一间又是银行，这银行都会跟说我要比那一间的粉丝还要多。然后我就想说，奇怪，我怎么好像在跟自己竞赛哦？对，不是在帮他们竞赛，我在跟自己竞赛。所以后来想说，好像该做点什么事，所以那时候才会想说，那我就自己出来创业好了。可是不知道创什么，那时候就开始做了服饰。对，那时候就开始卖衣服。然后卖了衣服之后呢，虽然卖得很不错，但很快我跟了合伙人，就发生了一些理念上面不一样的事情。这才知道原来说，哦，原来创业不是只要会卖东西会赚钱就好，还有这么多细节。OK， 好，那时候一样，当然就来得很快嘛，因为你马上就会面临到就是失败这件事情。然后一失败的时候呢，当然就会因为理念不一样，就多少都会有点就是吵架。那时候对自己其实人生一个很大的一个挫折。但那时候想说，那接下来我要干嘛？回去上班吗？对，然后也不知道要干什么。后来想说，那我可以用我的专长做一点什么事情。所以那时候我就想说，好吧，那台湾的角色好像现在想不到有谁是特别厉害的，那我可不可以用我自己的专长来做？那时候就想说，我去找当别人的经纪人好了。可是我就当了半年吧，那个插画家就是很不受控，我就觉得天哪，好痛苦，怎么人的问题这么多啊？就是这样请他画画，帮他接案子，他可能都有他自己的想法。以前画家说好，那不管，那就自己来。所以那时候就做了一个，想说那我就做一只熊，因为那时候最受欢迎就是熊，然后猫跟兔子这三个角色，然后那时候就选了熊，好，然后我就开始讲为什么我会做这只小熊。那时候想说，因为自己信念的关系，所以我们给他一个故事，我们就设定他是一只浣熊，然后呢，他没有黑眼圈，对，你可以看到他生下来就是没有黑眼圈的浣熊，然后被抛弃的，对，他的故事这样，他发现开始跟自己跟大家不太一样，所以他后来为了要寻求跟大家一样，所以他戴上了眼罩。然后发现大家都在唱生日快乐歌嘛，然后不知道为什么自己就开始去寻求自我。我们的故事就这样，他寻求自我，然后慢慢的去找，他以为说找到自己的星座就可以知道自己是什么样的人，然后找到自己的身世，然后慢慢他就开始去摸索。那这我们要告诉人家，就他摸索之后，他发现其实他跟每一个星座都有点类似，然后最后就是要告诉他说，你要找到真实的自我才是最重要的。OK， 这是他故事的主轴。然后呢，你会发现就是这只就是星座小熊，我们在说那怎么样把它商业化。那时候想说，因为星座跟生日有关系嘛，所以我们那时候把它联想起来的东西，就是我们要做的东西就是庆生，然后礼物，然后再来是甜点，就是生日蛋糕的东西。所以我们现在在做的东西都是往这方向在做，就是有了自己的餐厅，然后做了自己的甜点。对，那我们希望以后我们可以有一个小熊村的概念，我们用这种方式去思考我们接下来想要做的事情。好，那就是我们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其实遇到的困难真的很多，因为我们对这个产业完全是不熟悉的。那也问过一些曾经做过的前辈，基本上大家都说不要做这个产业，因为很辛苦，有可能赚不到钱。甚至那时候有投资人来找我们聊一聊之后，还拍拍我的肩说：“你要不要换一个、啊？对，要换一个题目来做。”对，那可是我们在做过程其实也很 lucky， 因为我们设定我们自己前三年的时候，我们那时候就说我们要跟与世隔绝。为什么那么讲？我们想说我们一定要把自己的东西先想清楚要做什么，怎么赚钱，然后未来要怎么走，就是我们把我们的策略定得清楚。对，然后我们才在第三年之后，我们才出来开始跟大家做接触。对，那所以我们在其实我们在今年已经开始要迈入第四年了，就是四月的时候就开始迈入第四年了。对，所以我们开始已经在这一年，我们其实开始慢慢跟外面的人有接触了，开始有一些合作的东西都陆陆续续的更加洽谈啊什么。那这个很大的重点是因为我们在这个几年，其实我们投资餐厅花了非常多钱，我们花了。因为光开餐厅就花了600万，对，然后就把我们以前赚的钱很大部分或者一些心力都投到里面。 OK， 那这就是我们一直在说，因为我们在想办法说到底怎么样可以把这些事情做得更好。 OK， 好，那这个就是我们角色，大家可以看到最左边是我们这只角色一开始的样子。
对，然后到中间我们就把它修，就是线条还有颜色都开始在做修改，就是我们慢慢去了解了。那为什么会变到现在最右边这个样子？是因为我们开了餐厅之后，我们发现我们角色太复杂了，所以在做很多商品的时候都遇到问题，所以做不出来它的轮廓啊，或者它想要呈现的东西，所以我们就开始把它越来越简单化。OK， 好，那这就是我们一路走来一直不断的碰到的。其实我们那时候有问一些前辈说，到底为什么你不找台湾的角色做授权呢？他给我们一个很直接的答案说，哦，因为你们不够专业。那我问他说，什么意思叫不够专业？他说我找迪士尼，别人给我们的图库都非常的完整，但我找你们台湾插画家的时候，我要求我要的图库的时候，你会跟我说我要收钱。他就说，那我为什么要跟你合作？因为别人的图库都有，他也不用特别在另外收钱。所以我们就会遇到一些问题，我们就开始去想反思说，这产业到底有没有什么东西是我们需要再整紧的？所以我们就是花了很多时间，开始在把我们的东西用得更完整，希望可以透过我们的专业，除了我们的图案，还有我们的行销做得更好这样。好，那最后呢，就是跟大家分享，就是这是我自己一直走来以来一个很大的心得啊，就是不要害怕失败。我这五年其实我创了五间公司，已经有三间已经倒掉了，对，所以已经倒到我觉得失败也就是倒掉也没有什么的那种想法，因为重点是这过程中到底学到了什么东西，然后也认识到非常多很好的伙伴，然后大家也都还是在同一个信念底下在做这些事情。那我觉得这个就是创业很重要的事。那最后呢，就是大家送给大家，就是也希望大家可以跟小熊一样，然后找到最真实的自我。OK， 好，谢谢大家。